今集开始，我哋就会落手开始砌我哋嘅气象站啦。我哋会先简单介绍一下用到嘅硬件，好似 MicroBit、WeatherBit、气象套件等等。最后会完成成个气象站嘅硬件连接。呢块就系 MicroBit 啦，系我哋呢个项目嘅大脑，所有程序就喺 MicroBit 度执行嘅。呢个项目需要有基本嘅 MicroBit 编程能力。如果大家未接触过 MicroBit， 建议可以先去澳门科学馆线上教育资源平台睇翻 MicroBit 编程班系列。先學習一下 MicroBit 的基本使用和編程。而這塊是 WeatherBit， 它是目前其中一間最大的開源硬件製作商，百分基於 MicroBit 開發的產品。 WeatherBit 板載了一粒 BME-200 環境傳感器，可以量度到溫度、濕度、大氣壓和海拔等數據。 WeatherBit 上面有兩個 RJ11 的接口，是用來連接氣象套件的。其中左边标有 WIND 的接口，是用来连接风向和风速的传感器，而标有 RAIN 的接口就是用来连接雨量计的。 WeatherBit 还有四个扩展口，其中土壤湿度、土壤温度和 I2C 这三个扩展口在这个项目暂时未用得着，而 Serial Port 之后我们就会用来连接我的 WiFi 扩展板。 MicroBit 和 WeatherBit 的连接非常简单，只要直接将 MicroBit 板上的金手指插到 WeatherBit 的插槽上面就 OK 了。不过大家千祈要记住，方向千祈不要搞错，如果搞错了那就不 work 了。接下来我们要连接 WiFi 扩展板了，刚才有提过 WeatherBit 上面有个 Serial Port 扩展口，我们这个项目选用的 WiFi 扩展板就是用 Serial Port 接口连接的。我们只要用一边是公头，而另一边是母头的导光线，将 WeatherBit 同 WiFi 扩展板连接就可以噶啦。咁究竟要连边几只脚呢？原来 Serial Port 进行数据传输最基本用到三条线，分别系 TX、RX 同埋 GND。GND 系 Ground 地脚嘅意思，两个设备之间 Ground 要连埋一齐，我哋称为拱地。有相同嘅 Ground， 设备之间先可以正常沟通到。TX、RX 系用嚟传输数据嘅 ，TX 代表数据发送管脚。RX 代表数据接收管脚。如果两个设备之间进行数据传输，设备一的 TX 要同设备二的 RX 连接，反之设备二的 TX 要同设备一的 RX 连接。 WiFi 扩展板主要用到红色 HiLight 呢排插脚进行 Serial Port 通讯嘅。各管脚代表啲乜呢？其实已经标咗喺底部噶啦。按图嘅方向，我想知下分别为第二管脚代表 RX 啦，第三管脚代表 TX。第四管脚代表 GND， 而第五管脚咧就代表5伏嘅电源供电，我哋之后会用到噶。而 WeatherBit Serial Port 扩展口旁边咧，亦都标咗各管脚代表啲乜嘅。又想知下，分别为第二管脚代表 TX 啦，第三管脚代表 RX， 第六管脚代表 GND。所以我哋按图咁样连接就可以噶啦。接下来我们要为整个系统进行供电，我们选了一块直流混压电源板，可以将6至12伏的 DC 输入转成 MicroBit 和 WiFi 扩展板需要的电压。电源板通过 USB 接头为 MicroBit 和 WeatherBit 供电，我们只要使用合适的 USB 线连接就可以了。而 WiFi 扩展板需要5伏的电压，所以我们用一条两边都为母头的导光线，一边接电源板的5伏管脚，而另一边接 WiFi 扩展板的5伏管脚就可以了。最后我们接上电源，按下开关，如果电源板、MicroBit 和 WiFi 板都有正常着灯，就完成了系统的供电了。接下来我们会组装气象套件，套件包括风向传感器、风速传感器、雨量计、相关的支架和其他配件。工具我们会用到尖锥钳、合适的螺丝批。我们首先就会安装了风向和风速传感器。风向风速传感器支架上有两个插槽，留意一下两个插槽两侧有安装螺母的槽位，而两个插槽上都有一个卡口。
傳感器上都有相應的卡信位。我哋只要將傳感器的卡信位對準插槽的卡位，輕輕一放就 OK 噶啦。我哋要保證裝上傳感器之後咧，插槽螺絲孔是可以順利穿過螺絲，否則要調整深度。然後我哋攞出螺絲同螺帽，將螺帽咧放喺插槽側嘅螺帽槽位度，然後擰緊螺絲。風向傳感器底部有一個 RJ11 嘅插槽。我哋要將風速傳感器先連到風向傳感器度，然後整理一下就先啦。跟住我哋喺傳感器支架再安裝一支金屬杆。我哋運有卡口嘅金屬杆，金屬杆卡口位對住有卡榫嘅一邊組裝，然後鎖上螺絲。接下来我们就会安装雨量计了。雨量计支架有一个方形的卡口，我们将卡口和雨量计底部的卡槽装在一起，然后用配件包的子宫螺丝锁紧。最后呢，将雨量计连支架安装到头先的风向风速传感器金属杆上。记住，雨量计最好呢上方是没有其他物品遮挡的。那我们的气象套件就安装完成了。最后我们将组装好的气象套件两个插头分别正确连接 WeatherBit 的 WIND WIND 和 RAIN WING 接头。气象站的硬件连接就已经做完了，是不是很简单呢？下一集我们就会在 MIC 曲度进行编程，通过 WeatherBit 读取气象的数据。我们下集再见啦，拜拜。